观众朋友，你昨天 Olay 看苹果新品发表会的话，今天晚上可能你还是要在 Olay， 为什么呢？因为要等等等等到凌晨四点钟，等着看什么呢？ Sony 的 PS5发表会，这是很多喜欢玩游戏的粉丝非常期待的发表会，所以有人说开战啦，游戏市场开战了。 PS5 最新发表会就在稍后啊，现在是晚上的十点多，再过五个小时凌晨登场。但是就在凌晨要登场的时候呢，竟然传出了一个坏消息，这个坏消息让我真的是下巴都快掉出来了。为什么呢？竟然说啊，它的 SOC 良率不稳，良率不稳的原因是什么呢？是台积电，怎么可能是我们台积电？他说是因为台积电晶片良率出了问题，危及 Sony 发 PS5 疫情才的大梦。我们台积电过去是是模范生，怎么可能出包呢？因为这个东西实在非常重要，因为Sony 的 PS4 4的话这个六年来卖了10600万台，你看这个非常重要。所以原则上你可以发现英国有一个奢侈品的一个厂商的话，既然在还没有发表之前的话推出了一个黄金版，有两种，一个是 24K 一个是 18K， 24K 的这个黄金版的 PS5 的话喊价300万块，30万元的话，你可以发现就是说大家对 PS4 PS5 的话期望值都很高，因为过去的话它带领大家玩得非常开心，有1亿台以上的一个市场。不过为什么就是说游戏很多啊，对，但是为什么会说这个所谓的 PS5 的话可能良率不高，因为这一次还没有发表之前的话，这个所谓的网络的一些所谓的规格你可以发现真的是非常棒。那你看它的游戏，像这种游戏的话，比如说蜘蛛人或者是古灵古堡这个所谓的这些游戏，大概原则上有28个游戏，这些游戏一般来讲都是目前最好玩的游戏。你跟所谓的这个微软的游戏比较，微软的游戏的话几乎是 muscle 比所谓的肌力，但是 Sony 的游戏你可以发现它不仅仅是激励，而且重点的话它还是一个所谓的脑力的一个所谓的激荡的一个情况出来。那你可以发现这个东西的话为什么会速度那么快？因为大家对 PS5 的所谓的规格的话都用很高的一个标准在看，比如说最高时脉，最高时脉这个东西的话就在处理资料的速度，PS4 是多少？ 1.6GB， 它是 3.5GB，既然才一代而已既然它资料处理的速度的话是多一倍，那你看那个屏宽就处理所谓资料的速度的话它既然规格可能是 5.5GB， 比 PS5 的 0.5到1GB 的话还要高出非常多。重点在运算速度方面的话，原则上的话比上一代 PS4 的话大概原则上多 1.2倍。那上次这个蔡总也有介绍过光中追踪，那个是光线的话差距很大。那这一次我们来看 3D 这个东西你会发现它这一次的话是一个音效引擎的话，那这个在所谓的这个 3D 的一个所谓的效果非常好，比如说一个人走在这个地方，下面的话是冰块，冰块破了，水怪出来的那个整个 3D 的音效的话都非常的磅礴，哇，那个效果的话都非常好。那你可以发现如果有些东西的话射过来，比如说是枪或者是所谓的这个剑，那射过来那个所谓的这个音效的 3D 的这个音效的一个沉浸式的一个效果的话也真的是非常棒。所以原则上这一次重点的话除了光追踪以外的话你可以发现 3D 沉浸式的一个音效的话也是最大的一个卖点。好，也就是说因为这一次 PS5 的晶片太高阶，对，所以我们台积电的良率出了问题。其实它这个是客制化的吗？其实应该对，它是 ASIC， 就是说请 AMD 来设计，但是做的话是台积电来做。是，但是台积电在7奈米已经做1片以上的话，其实不是问题。我们现在用一个解释来讲因为 PS5 这 PS 这个4的话过去在卖的时候，去年卖了1300万台，那平均半年的话大概卖700万台。那你现在估计半年可以卖到1500万台，有可能吗？从过去的水准，半年是卖700万台，所以去年是卖了1300万台。那你现在估计的话，是估计半年是1500万台，现在修正到1100万台，其实这个水准很高。所以原则上，摩根大通认为就是说，
过去我们合理的解释说 PS5 的话原则上未来这半年应该卖的是900万台这个水准，而不是市场坊间所讲的1500万台修正到1100万台。所以原则上的话我们认为就是说实际上这是高估啊，最后之前高估，对对。那 Sony 也讲就是说实际上并没有所谓的瑕疵品的一个问题，那市场的一个所谓的谣传哦，所以良率不好是市场谣传。说对对对。好，但我们回到股价来看 ，Sony 的股价照理说今天晚上凌晨发表会就要登场了。Sony 的股价我们来看到在今天表现算不错了哈，在开低震荡之后有往上走高，但并没有如市场预期表现那么好。对，因为主要是有修正三成这个问题。1.8%，对一个今天凌晨就要发表新品的公司来讲，对，我想鞭炮放得不够大声。我想之后这样就是说，尔后如果销售力开始明显的增加的时候，因为这个 Sony 这个游戏硬体的部分占它营收不到一成，但是它整个游戏的一个业务，包括软体的部分，占它的获利是25%。所以如果游戏卖得好的话，整个 Sony 的获利的话是大幅成长，这对它的股价的话是很大的一个关键。但是因为现在被下修，所以原则上的话，最近的 Sony 的股价的话表现，其实说真的也是感觉上是比较低迷，相对比较温吞一点。对对，有这么大的喜事 ，Sony 都不动。那国内的PS5 概念股会动吗？一般来讲，比较典型的概念股的话，大概原则上以金国光跟建设这两档为主了。那金国光的话6209，不过那获利可能稍微比较不是那么的理想。不过这类型股票如果未来所谓的 PS5 卖得很好的时候的话，那我认为这类型股票应该会动，但短期里面因为成交量也不足，所以攻坚的力道也不太够，所以原则上我们认为它的股价的一个压力的话可能就会比较高。那建设的话，散热的部分之前涨很大，那短期里面的话也陷入一个整理，所以我觉得这两档股票还是要看 PS5 的销售情况来做股价的一个推断。PS5 的最大敌人是谁呢？大家都知道任天堂。对，那你看任天堂我们刚才讲就是说去年2019年 PS4 的话大概卖1390万台，但是你可以发现任天堂今年要卖2500万台，比1300万台还多将近快一倍了。哎，任天堂的股价明显就比 Sony 漂亮。对对对，因为它一路走高又创新高。因为今年任天堂推了很多东西，奇怪市场都很买单。比如说啊，来吧，我们在森林，我们去游乐啊，就是一个无人岛。那无人岛的话，像这个芋头他们这些都玩的。芋头他就有玩啊。三天卖了180万套，6周卖了1341万套。所以你可以发现，这个就是我们到一个无人岛，它空空的，那我们怎么去装饰它，怎么去玩它？比如说我们怎么去种所谓的这个菜，我们去砍树，那或者是说，我们在这个岛里面，我们来生活，我们来玩，它随便你去设计，然后这个玩的过程里面的话，其实有很多的乐趣，然后你跟其他人也可以做互动，所以这个游戏的话，你可以发现也让任天堂它的一个所谓的卖不断的调高它的一个出货量。好，任天堂的股价一路飙高，那同样的，我们更关心的还是台湾的任天堂概念股。对，任天堂概念股一般我们都是以2337的旺宏，还有3227的银象这两档为主。我们先跟旺宏的一个部分。好，我们来看一下旺宏。那旺宏的话，我们先看 K 线图。其实旺宏的话，最近还是有一些利多了，比如说大陆可能地润厂有一些问题 ，No Flash 有一些问题，所以它有转单效益，所以之前有反弹。但为什么反弹不上去？因为它之前有很大的订单是来自于华为的基地台的订单，但是华为的基地台的话，因为最近被这个美国一直抵制，所以订单的话减少，所以原则上的话，这段时间可能营收会表现比较差。但是我们认为，就是说明后年之后的话，旺宏整个营收跟获利会上升速度比较快，所以我个人认为就是说其实整理没有关系，但是30块以下的话确实还是一个买点的，因为我认为就是说，旺宏这类型股票未来成长性高，11倍以下的一个本益比的话，应该也是一个很好的买点。